这是有没有老母鸡啊？这种啊，这种是老的。对对，拿来煲汤的。这个是。留不留出来了吧？可以留不了。看10块啊。廿幾隻嚟講。有38度，拉出嚟噃。哪包？一碗。啊。到家了，到家了。哎，太累了。伯伯又带小孩子出去玩了，刚刚我送我儿子才回来。今天买了一个老母鸡啊，等下晚上煲汤。这个老母鸡还买了一点黄豆，这个剥好的话，它就是卖8块钱一斤，那种带壳的好像是卖5块啊。我们买回来剥太麻烦了。然后重点的是，今天回来是第4天了。然后忍不住的要试吃一下这个，这边的螺蛳粉特有的，看，打开这个袋子的味道就是有一股很呛的味道，知道吧？因为它里面有那个酸笋，特别的呛它这边的螺蛳粉是很正宗的，看那个腐竹，它主要是。所谓的正宗的话，它就是这边的竹笋比较臭，我只能说它是比较臭因为的话，广东还有包括别的地方都买不到这里特有的那种竹笋，所以它外面的螺蛳粉跟广西这边的螺蛳粉有什么不同？我感觉就是那个竹笋的味道不一样，有股臭又有点香。刚开始的时候我是吃不惯的后面吃多几次的话就会上瘾，但是因为是天气热还是不敢多吃的今天看见人家吃就有点忍不住了。好辣，而且我要的还是微辣，知道吧？微辣都辣成这个样子了。其实吃辣的话我还是可以的，就是最近一段时间有点咳嘛。看微辣都是这个样子了。我最喜欢吃这个。大青岛有点重口味大青岛小梁就搞了这么一碗螺蛳粉，当时的话没有给我婆婆买她不吃螺蛳粉，但凡是外面的粉店什么现成的能吃的她都不会吃。这个老人家的话他对饮食上忌口是忌得很严的他说外面的东西有那个味精或者什么东西的他不吃的，所以的话买那个鸡肉跟那个这个黄豆，等一下包一点给他们2个。我也不敢给我小孩子买，因为买回来的话我婆婆不喜欢，她说宁愿在家里面喝一碗粥都不宁愿在外面吃粉，不管你买什么，如果买现成能吃的话她都不会吃的。我看见别人吃的很过瘾很上瘾，我感觉我吃的比较痛苦这个粉。这一碗的话就是8块钱。
就是没有任何的肉，主要是这个汤的那个螺丝味特别的浓。满满一盆，我感觉我吃不完，我真的吃不完。我每次买回来只能吃一点，但是我又想吃一点点，但是他又不可能只说卖3、4块钱给你，所以8块钱就一大碗，吃不完。还有木耳、青菜，还有点这个腐竹，还有点紫粒花生。主要是这个笋，那个味道特别的呛。身体不好的人都不要吃这个笋了。如果你吃这个笋的话啊，如果你有什么老毛病的，很容易复发的。这个笋真的是很毒的。家里面的这个酸豆角也很好吃啊。他们都是自己腌的，不是很酸，但是很脆口。我们这边的话，现在这个时候的话，很多人种那个豆角，所以说的话，这个豆角酸很多人都自己做，特别好吃。村上很多人都种豆角来卖，以前我也种过，前几年我们也种过，但是不得价啊，1块2、1块3这种，种那种长长的豆角，是那种青的豆角。做那个酸豆角的话，都是用那个青的豆角来做。这种东西的话，只有我老公，他才是最爱吃这个的。每次你们看见我在佛山那边老是点外卖，就点那个螺蛳粉，其实不是为我准备的，是他喜欢吃。我通常吃就吃那么一点点，一小半碗吃不完，因为是他家乡特有的味道。我们那边就是我娘家那边主要就是那个猪脚粉，还有那个老友粉，这边买不到。这边只有螺蛳粉，还有什么切粉，我不爱吃。我还真的吃不完，太浪费了。放弃了，真的是太辣了。看，我把那个酸豆角跟那个腐竹吃了，这个粉还吃不到1/10呢，就吃了几口。我看见别人吃的挺好吃的，真的，这东西还是不太适合我，只能丢掉了，只能丢掉了，丢到里面去，那个味道特别的呛。啥东西啊这个？哇，老太太搞的那个豆芽，长得还不错哟。我们家婆婆的话吃的都是比较养生的啊，她不会乱吃，不像我。可惜了也没办法。好了，这次视频就到这里了，感谢观看，拜拜。